各位观众朋友，新年恭喜大发财！哈哈，咱今日要来讨论一个较趣味的话题。明仔载开始就是蛇年，但是这个蛇是安怎读作蛇？甲运册内底记录的敢有同款？针对这个问题，咱今日就要来甲讲清楚、说分明。这个字伫甲骨文时代就已经存在啊。伫运册内底的记录爱读作蛇，第5条的蛇，打草惊蛇，就是用这字蛇。哪会甲咱口语讲的蛇无共音？请听我慢慢说来。各位若是常常看小张的节目，一定知影声母会使互换，无但见韵母嘛会使互换。咱今日就要用这2个简单的理论来解说这个字。咱即马先来讨论声母互换的部分。经过这2组的声母互换了后，咱就会使得到一个音，读作蛇。奇怪，这个蛇甲蛇的音嘛是要差真济啊。无毋对，因为咱也要来处理韵母的部分。讲完声母，咱即马就来讨论韵母的部分。小张捌讲过，伊甲u时常互混，嘛会使讲是互相转运。转运了后，咱就会使得到一个白话音，读作蛇。咱台湾人口语内底的蛇，就是安尼来的。打草惊蛇的蛇，就是文音；毒蛇的蛇，就是白话音。哦，原来如此。但是小张，我有一寡问题想要问呢，敢会使？当然啦，做你问。好，你讲伊甲u这对韵母会使互相转运哦？无毋对啊。好，像这款的字是多还是少？我会使甲你讲啦，足多啦。无大紧，除了这对韵母以外，伫小张的节目内底已经讨论过真侪对的韵母，嘛拢会使互相转运。自从台语黑白讲第37集开始，小张就一直在讲这个观念。新正年头，各位若是有闲，若是无去嫌，小张的讲法，欢迎来甲参考看卖咧。最后，小张要借这支影片来祝福大家，蛇年行大运，蛇年赚大钱。上要紧的，就是身体健康。希望伫新的一年内底，大家拢会使万事如意。好，今日我就讲到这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欢迎批评甲指教，谢谢，拜拜。